今天我们来吃黄色系糖果。先来吃这个3种口味的果酪棒。先吃紫色、黄色、粉色、超级飞侠奶酪棒。骰子糖果。佩奇棒棒糖。小猪佩奇曲奇蛋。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小贴画。蓝色的小哨子。好一个小糖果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紫色，看看里面是什么。是一个曲奇蛋。里边有一个小戒指，粉色的爱心的形状，有一包小糖果，好一个贴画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超大棒棒糖，先把它打开。里面是这种草莓味的棒棒糖，先打开一个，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吃这些棒棒糖，是一个粉色的，
今天我们来吃小软糖，先吃这个粉色的。小贴画，有一个蓝色的小戒指。今天我们来吃果汁软糖。里边是这种小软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个大眼小牛，先是这个绿色的眼睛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个摇摇鸡，把这个黄色的打开，把这一包糖放进去。然后把它摇出来，橘色的、绿色、黄色的。今天我们来吃风车糖，先吃这个小的。